小朋友，你这个手表主板坏了，但是我这儿没有，我帮你去分店找一找。这个老板真好，跑这么快给我找。不好意思，久等了，小朋友，你修什么？你谁呀？我老板哦。啊，别看了，你把我电话手表拿去修了呀？完了，我被骗了。哎呀，别担心，他是我的店员，你带手机了吗？我叫他回来。带了，带了。喂，喂，信号不好，你在哪儿呢？对呀。是五 G， 咋回事啊？不好了！喂，你站住！小朋友，你在我摊位面前大喊大叫什么呢？你是老板，你干嘛去了？你差点给骗子冒充你，把我手表和电话都骗走了，我现在想给爸爸打电话都没办法了。哎，你也怪可怜的。这样吧，我这个小人才手表最新款，你有多少钱？我便宜卖给你。我身上一分钱都没了呀。嗯，可惜了，我还想你只要有个五十块，我就当助人为乐了呢。那我就先衣服鞋，看看能不能值五十。行吧，我就勉为其难收下了。太好了，赶紧打个电话试试。这是玩具啊，老板呢？这个小朋友傻得可爱，就是啥都被我骗光了。这是变小学生，我来快电话找到你，全程看起来这边是很美丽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赶紧去上班。